反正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了，对吧？你自己蠢的，你怪谁？我今天肯定帮你用。什么？三杀你看你可以不相信我，他27个头27-9，你还相信他？哎，还半场开香槟呢，你稍微带点脑子他也半场开不了香槟呢，你这个还能注意啊？好姐妹女人，死了吧。你看我转，哎，双杀 double kill， 嘿嘿，双杀，你不心疼我吗？插个眼，没有，我们挺心疼你的呀。哎，不是，我跟我老板对你还挺好的，让你看清他了。他不是刚才说吗？刚才说那个叫啥来着？他不是很厉害吗？对吧？我都说了好言难劝，该死的鬼，你真的，我听我说这么久，我说我不跟他玩了，我说这么明显啊，我说我不跟他玩了，你别这样，真的。这个聪聪，我其实不想让他来的。我也没有什么渠道，我不像你认识那么多高手，高手只能捡剩下的。哎，那个对面这个老板，我跟你说一下，我忘记跟你说了，这个聪聪前几天我跟他打过，给我打成狗了。好吗？我啥时候被你打成狗了？你除了会他给我还会干嘛？他都给我打的喊我曹贼了，把姓名都喊错了。好吗？我叫夜魔。好吗？差点跟你说了，姐，你别这样，姐，你别这样，丢你面子，丢你是老板，姐，你别这样，我能帮。要冲！知道我面子，你快杀呀！你别怎么说了？我今天肯定帮你赢回来，这把不行，下一把。小婷，帮你赢回来，你别。你看到没有？我就说他下一把吧，这一把不能怪他，这一把他没有选他拿手的，好吗？怎么都预判他的操作了？你看看，你还可以。你看他还不让 K 头，啊，姐，你看你个人头局还不让 K 头的，就拿，就连他老板都知道是竞争对手了，还不让 K 头了，你看看，又拿一个，人头丢了，我的心好痛啊，心都痛了，脚一样，你怎么心都痛了？你咋了呀？你也没跟我说过，你跟夜魔打过，你干嘛呀？行不行啊，聪聪，一个头不拿的。哎，姐，你别这样，你别这样，姐，我今天肯定帮你赢回来，我下把肯定帮你赢回来。下一把，这把是被恶心，你又不是没看到。姐，你看我给他话都全说了，你看到没有？下一把我肯定能打好。是啊，我们都预判了他要说什么了。我都已经预判了。真的。你下一把肯定厉害。没看他就这样恶心我吗，姐？又恶心你了。到底谁恶心啊？对。然后我自己不拿头，说我们恶心他了。你看看你到底谁恶心谁呀？我怎么没拿头啊？那你拿呀，光说不练。你们前面就在前面恶心我。哦，我前面恶心你就拿不了头了。那你别打人头局了呗。前面恶心你就拿不了头，那你还玩什么人头局呢？啊？不是你打人头局是在那搞心态的是吧？请问搞你什么心态了？你说一下呀。嗯。你说搞我神心态啥心态？雪碧什么草莓汁？那你确实干了呀，你自己忘了呀。我干什么了？可乐，你可乐忘了吗？怎么这几天就忘了？记性这么差，你是鱼啊？可乐是谁呀？7秒的记忆啊！你看，哎呦，你别哭了，姐，我能帮你追回来，我说了，92个了。不是闪闪，他怎么没有跟你说啊？他跟我说的时候可是把自己委屈坏了，我跟你说，真的。他让我给他出那么多头，害我说那么多，垃圾，臭蟑螂，臭虫，屎壳郎，屎坑里的臭蛤蟆，又害垃圾。我也觉得他很垃圾啊，姐。我只要下把，我不理他们。你搞清楚说的谁呀，啊？哎呦，真的是。闪闪，你放心，闪闪。你还给他300块钱呢，我都不知道你咋想的，就这种人还300块呢。你现在还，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的吗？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他是300块，他行走的300块。啊，对，他行走的300块，这游戏不能杀队友，杀队友给这个匆匆的给他人头给他拿了，真的。没事，闪闪你放心，下把我不理他俩，他俩搞不了我心态，赢不了我，我下把帮你赢200个，我下把帮你赢200个。早干嘛去了？哎呀。我下把真不理他们，我下把帮你赢200。姐，咱们现在得配合一下了，对面起来了现在。好。姐，你别你
别哭了，你别哭，你相信我，下巴帮你。嗯，死，死呀，死，西内转圈圈。西内，西内，正义制裁，正义制裁，你还制裁了。嗯，夸张 Q。死杀，丢人都丢人，还有怎么办呀？没事姐，你就信我。埃德摩里五杀姐，好兄弟又翻倍，翻倍了姐，两个五杀，又翻倍了，又翻倍了。姐你别急，我这把我看能不能对推了，我下把帮你两百。不是，怎么又推了呀？你不是我推要追吗？啥关系啊？怎么还推了？刚才说让我别推的，你看我领先都不推塔呢。怎么自己还要推？我们领先都不推。怎么自己还要推？我拉着你的手了。啊？怎么还不自己不推了？我不是给你机会吗？对呀、啊，你不是后期英雄吗？你打后期啊，我们都没推塔了，都让你了。行，行，夜魔，你给我机会，那咱俩一块去把这把推了，我们下把公平一点，好不好？哎，怎么还不要？哎，不是，怎么还要求上了？怎么还跟对面陪玩？搁这商量战术了，对我们好吧？谁针对你了？没人针对你、啊。别搞我心态，我们光明正大。谁搞你心态了？我光明正大玩盖伦。公平对战一下，好吗？公平，很公平啊！光明正大玩盖伦，对呀，手很公平、啊。我的意思是，咱嘴能不能有点停？能不能不要再嘴的话，我也正常说呀。对呀、啊，你管我怎么讲话呀？能不能咱们别互动了？我们就打游戏行不行？嗯，不行，不行。我想互动就互动，打游戏吧，我求你了。西内爱的魔力转圈，哎呦，我给他转没了。我有自然之力，还挺高的。没事，我有自然之力，杀不死我。可以帅。A 转圈圈，跑不掉，跑，哎，闪现，这个人。闪现是吧？闪现不了一点。制裁他。闪现不了。他又拿五杀。闪现不了一点。闪闪姐，这把我等会儿去把他推了，然后下把我帮你赢两百个。下把我不下一把我不被他们搞心态就好。下把又说姐，我英雄选错了，我这把没有拿手的。你看他这个英雄还会飞呢，怎么还会转？我下把就拿绝活，你等着吧，夜魔。你绝活是什么？沙弥拉吗？你管我绝活是什么呢？哦、绝活反正我知道，都给你办了。哎呀，想想办法怎么追这个人头吧。你下把搬不搬盖伦啊？你下一把，我想办法。嗯，你管我办不办呢？你管我办，我肯定给你管呢。你要不搬，你要搬的话，你要不搬我就选啊。你要搬的话，我就不选嘛。怎么管不了？嗯，哎，真的，就下把开始，我们俩能不能不说话，对吧？你可以把我麦闭了呀。你要，你可以把我麦闭了。你怎么没长手吗？嗯。下把想选盖伦是吧？101个头了，姐几个五杀这一把？姐你数了没有？我没数、啊。这把已经两个了，我没数。姐我没数五杀、啊，姐你数没？我数了，我在数的。哦、那就行。打不死我，你看我很弱。快点搓搓，滚打呀！行，我再打。哎，我把他杀了。拿头。你只拿两个头。好的，我去推他。我直接开打，哎，回家了。哎呦，好肉啊！哦，不对，刚刚想三个五杀，好像哎，三个吗？我想说，对啊，因为看前面的时候给他打乱，我在想他在哭的时候，我就在想，哎，这可就不是了，夜魔。三个五杀是吧？好好，那就四倍了。三个五杀，那就四倍了。牛逼！你能不能推了？我们打下一。我推了呀，不是。为什么要推啊？凭什么推啊？不是，你咱俩是一伙的吗？还怎么说呀？你怎么还指挥上我了？留个活路啊！谁给你留活路啊？怎么接不了？打了，你打不了人头局，你就别打嘛。怎么还得让你了？我怎么打不了人头局了？那你怎么还是？那你怎么还让对面的对手让你推了呢？怎么会推呢？嗯，不是这把再不推，等一起去推了吧？你也不好拿了。我好拿呀，我哪怕不好拿一个头我得拿呀，跟你一样。我们这不是在拿吗？跟你一样接单就是为了这挣这300块钱呢。我怎么就接单为了挣三百块钱？
就拿三百块啊，这不是大完了，就拿三百块啊。我没跟他怼，闪闪姐。啊，我四杀四杀，四杀，哎呦，求他少杀一点不行吗？哎哎哎哎哎哎，想拿五杀？五杀五杀五杀，四个了四个了。来，没事，他杀不了了，推了。没事，不用求他，不用求他姐，我去推了，我去推了。你推呀、啊！下把我不理他，说好了，我来推。你不求他，那怎么整啊？推了，推了，再刷一个野怪，是吧？来嘛，怎么不怎么推塔？别推呀、啊，继续打来，推什么塔来？嗯，这把怎么追啊？追不上了。哦，追不上了。哎，你这把不是说后期吗？这、哎、不上了。这把不是半场开香槟吗？说话，咋了？又是你女朋友吗？怎么又是曹贼了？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你别说了。这你对象呀，我不能看呀。嗯。他们绝对。哎，姐，你就相信我，这把你看我操作就行了。敌军还有三十秒。我看你操作你。姐，我这把打野，帮我打个野呗。知道吗？来来来，放心。好好好，我来。帮我打个野。我来帮你打个野。可以可以。姐，你别去啊！你别去帮他。我去干什么？哎，你应该让你带个惩戒的，我忘了。哎呀，你现在开始你就好好打游戏，好好说话，还想让我带惩戒？可以啊，这闪闪，这是你自本人的照片吗？你要是本人的话，还我不信。对啊，是我本人的。我不信。就是闪闪给你发的啥，我也想看看他是不是发的本人啊。他姐，他给我发的照片比你有诚意多了，真的。我上把还给你拿了三四百个头呢，真的。我，你这话说的，那我等会再给你发一点。真的，你这也没有诚意了。啊，我走了，再帮你。再养下 ，OK。这蛤蟆再给你摁一下，扛着。聪聪，这把玩什么？我玩的狐狸姐。狐狸行不行啊？狐狸行，我马上就杀了。之前没见你玩狐狸。哎，我好猛的，绝活绝活，马上就杀了。这把你就看我表演就行了，这把帮你赢下来啊！我再信最后一次。哎，那个 IU 姐，下路暂时没必要送。啊，我是打野。行。对。那我稳着点。不然你送的话，给 ADC 送起来了，我下路没法抓。嗯。好的，那我下路猥琐一点。对，下路毕竟有两个头的。你就更不好拿头了，那我就在下路吃点经验，我升升级。哎，可以。我已经把 TP 打出来了，我现在避回家，出来再杀他。他已经避，他已经快不行了。我来上了。他已经快不行了。比较惨，你不好拿头的。没事，等会儿我也去游走，等会儿我也去游走。哎。姐拿头了，上路干可以，又开张了。给上路插个眼。又拿头了，聪聪，又让他先拿到头了。嗯，他拿一个了，我一个一个头 KJ 的。这个冰鸟他还有个蛋，我不太好杀死，我等会儿去游走。哎，你怎么 K 我冰呀，哥？怎么了？不能 K 吗？你不是说这把让 你不是说这把让你老板带惩戒吗？你忘了？嗯，不是，那不也没带吗，哥？啊、我打野也没给你的呀。那带了怎么办呢？那带了不就完蛋了？带了不可能带的呀，我也没 K 你兵啊，是不是，哥？
对，我们就和平一点嘛，就正常打。哎，小心有老鼠。没事没事，我有加速，他追不上我。好的。拿头了。不要慌。我等会儿给你出个干锅吧，我看着。可以。不错。啊？咋了，姐？他拿头啊！他现在已经拿了两个了。拿了，拿了，拿了，已经拿了，姐，已经拿了。不是我，我感觉我一直在回家买一个。回家买个什么装备？我怎么不当回事啊，姐？我比你还急呢。可以可以，反正现在是就差一个，你好好打，我们还有机会的。放心姐，放心姐，这把还没结束，我包好好打呢，对吧？放心放心，不是说不定能赢，这把肯定能赢，姐。他玩的那个狐狸，没事，应该抢不过我。下午有头，有机会一摸。哎呦，可以来下路，完了就要把那个打死。哎，姐，你不要，孤立无援，不要给他耗血，孤立无援，要么就直接死，不要跟他打血了，不然他过去就一个头，过去一个头。要不要控个龙呢？讲道理的，控个龙吧。你还指挥上我了？你快拿头吧。好的好的。不用你操心，知道吗？知道知道，再打。先差三个了，好，杀了杀了，就这么一会儿火啊，孤立无援，杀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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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姐，别催我别催我，我们没输几个，我没输几个，但让他发起来，我们就一直输了，明白吗？明白明白，我发育比较快，我出来就地下。我换点经验升升级，我在下路。哎，我喊一下。哎，这下路很好冲啊！多游走一下，都哪里头啊？溜了溜了溜了，放心姐，快走溜了溜了，快走快走快走，小心一点。溜了溜了溜了，杀不了杀不了。哎，有说法。他现在伤害有点高，就差两个，这两个你把他们差距拉开，前期不拉开，后期怎么办啊？哎呀，这都没死呀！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可惜了，可惜了，可惜了，不过没关系，咱们现在还是四个通的，就差两个，就差两个，很快的，我杀的很快的，你让我失望啊，不错，对，不会，不会，快下路有头，有头，有头。等一下等一下，我先把中路杀了，我先把中路杀了。没事。夜魔，你少杀一点吧，你都看我照片了。你不应该是我的人了吗？你那么努力打干什么？别来发烧啊。干嘛呀？是。那你不就喜欢这个吗？不是闪闪，我们怎么回事啊？你这样可以啊？你现在去厕所拍个小视频，说夜魔我对不起，好吧？我就原谅你。不是，不是夜魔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没有，我给他机会呢，我知道他不会拍的，好吗？刚才他不 不是姐，刚才他不是一直在攻击你吗？我就说他得道歉呢。你就说夜魔 IU 对不起，怎么还好是吧，还把我加上了是吧？那肯定，那行，那肯定嘞，五个头。你们真太过分了吧。不过分呢，这怎么过分？哎，我没强求啊，你可以不拍啊，你不拍无所谓，我就正常打了。对啊，你可以不拍啊，就道个歉啊。对啊，纯下头男，下头男，下头男不是你吗？你作为一个陪玩
不给老板一人头就算了，搁这给老板苦苦画上饼了，怎么了？我怎么就画饼了？你是当代饼王吗？这么会画饼？你当代曹贼。那我。那我要是拍了你，你能让我赢吗？我肯定能让你赢啊，姐。不是，你拍了再说，懂吧？我在帮你打头呀，姐。惩戒。跑不了他。跑不了一点。七。哎哎哎！黑虎掏心，不、黑虎掏心。我减速他了，我也吸他血。哎，接奶我，奶我，奶我，来，快跑，来，没有，只有盾，只有盾。哦，那给个盾吧，给个盾也行。你还真想拍呀、你？啊，哎呀，姐。姐，不是，喂，闪闪不会真去拍了吧？啊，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他真拍啊？我开玩笑的呀。不是你开玩笑，他当真了呀？我开玩笑的呀，我以为他不会拍呢。他你懂吗？他不动了，他在泉水，他都没说话，没声儿。可以是我。这闪闪，闪闪，哎呦，他可不是你去要做这么绝吗？我那还不是你干的吗？你要打得好，你老板还需要求我呀？啊！哎，下方有头，夜魔夜魔，我来了，姐，我直接来。不是我每一个老板你都要勾搭走吗？首先我没勾搭你老板，好吗？你别跟个有病一样的，懂吗？是哥，我求你了，哥，你别杀那么狠了，给点面子吧，都是一个圈的，抬头不见低头见。七个了，七个了。哪天你状态不好的时候，我们碰到了，我也让让你啊。哦，你让我，你让呗。不是，都有状态不好的时候。嗯。别杀那么狠了，给点面子行吗？给点面子。给面子了，我都没放录音了，我还没给面子呀，面子给足了。不是哥，我喊你哥行吗？留点面子，别杀了，别杀了吗？没有啊，别杀了，正常拿头呀。真别杀了，你稍微带点脑子，你当着我老板的面让我别杀了，然后我应该是听你对手的，对手，而且你还是个陪玩。我不听我老板的，是你没有脑子呢，还是我没脑子呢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就不要那么认真，我们就和平一点。和平一点。我们打人头局，谁跟你和平、啊？对呀、啊，我们玩的是人头局啊，怎么和平啊？打和平、啊。就不要太针对的去那个。谁针对你了呀？我啥时候针对你了？谁针对你了呀？啥时候针对你了？你挺有意思的，搞笑。不是我在这边正常接单，然后你来了吗？啊！就我不知道是你在呀，我本来都不想打的。哎，我差点干过。主要是三百。他伤害这么高吗？怎么没孤立无援吗？就旁边有小兵，也不是孤立无援。哦、就打他感觉不痛。我还给了干锅。没事，问题不大。嗯。啊，夜魔哥，怎么了？我们主要是有点误会，兄弟，你知道吧？你看都是同行，你让我在我老板面前一点面子也没有，是不是？都是男人，理解一下。误会什么呀？面子是自毛，你骗我？不是，面子是自己挣的，不是别人给的，懂不懂？就是，你利用我的时候可不是这样子，现在低声下气了。再说了，你还你。我老板还被你骗了，
了吗？没有啊，我都说了，我们之间是有点误会，误会。谁跟你误会？1000块。说开了就好，都是误会。哎 ，nice， 给那个老鼠说了，他真去拍了。姐，他真拍了，等一下真给我看了，我怎么我是杀还是不杀呢？不是，啊、你这话愤怒。啊，姐，我很为难呀。愤怒。我很为难呀。我也，你这样子我也很为难啊。那姐，我就不看了，我就不看，然后我就正常杀。嗯。不是你要看什么？他挂的时间太久了。是啊，他挂机时间久了，还真去了。我真不是你要看照片，我给你发呗。你这叫他拍这个视频，他还真去了呀。那没办法。哎、帅不帅？哎、帅呀、啊，帅！蜻蜓点水是吧？哎，姐，被你发现了。能不能别 K 我的了？被你发现了。K 我的了，哥，别 K 我的了。OK。帅，很帅，你很帅，你是我见过最帅的。哎呦。不是啊，闪闪一会儿给你发，你别看呀，你不能看呀，你这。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没有啊，我在。他不会。我在补刀呢。他不会是真发你了吧？嗯、买一个。出个啥呢？出个青羽吧。可以加速了。真杀，别杀了，哥，就这样就够了。姐，看好了，别杀眼。哎，别呀，哦、别去了，别呀，哎呦，别去啦、哎！失误了。我去给你奶一口。我姐夫都去给你拍照片了吗？哎，我以为你要哭死。留点情面呀，哥哥，留点面子呀。留什么面子？不是你这样，以后我还怎么在这接单呀？凭什么给你面子？哎，他要抢头！哎呦，你的面子，我的鞋垫子，给你面子干嘛？你面子我有啥好处吗？就是。啊。夜魔，你有什么面子？你值什么面子？哎，我操！你给我点面子，你会多一个小弟，以后我就是你小弟。嗯，我不要小弟，我要不了。不是，闪闪，你还真拍了呀？你别发呀！哎、你这什么意思啊，闪闪？那我为什么不拍了？都把我逼到这个份上了。你的面子，我的鞋垫。嗯嗯，打慢点，让我追一追。啊，帅，都赢！哎呦，小心小心，我没有，没有盾了。接收一下。别发呀！你发什么呀？接收啥呀？闪闪，接收什么呀？不是夜魔，你别接收啊！我没接收，我都没切出去呢。姐，我在玩螳螂呢，没切。夜魔宝宝发给你了，你答应我不能杀。你别发了，你撤回吧，你撤回。我不撤回，我拍都拍了，我不撤回。你撤回，我不想看。那你这不是想搞吗？就是我都已经弄好了，你就反悔了。不是，我没看呢。不是夜魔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在这干嘛？你怎么不动？你是不是看啊？我在买装备呢，姐，我看啥呀？我在买装备呢。不是，我都拍了，不行。你拍了我没看，那我就没看呢，我要没看呢。你不能这样啊！你说不看就不看吗？不是你玩游戏就好好玩呀，你给我陪玩发什么发呀？你别发骚行不行啊？你别这样啊，闪闪。夜魔都发过去了，你就慢点吧。你当自己说的，你说话要算数啊。对啊，你都自己说了，你不能说话不算话。不是你俩，
你俩什么情况？你这什么什么情况呀？那夜魔自己说的。不是夜魔，我爸都拍了。给你说嘛，怎么了？你别给他留情面。别 K 了，别 K 了，哥哥。谁 K 了？就拿就拿就拿。哇，你怎么先说话不算话？怎么说话不算话？我们打人头局呢。嗯。哎。哎呀，别这样 K 呀，哥。就杀就杀。不是夜魔小狗是吗？我没看，什么小狗啊、不是我没有看呀，我现在还没看呢，怎么？不是你接收一下，你接收一下，别不接收，不看就不看就不看，我还没我没看呢，我没看呢，有什么好看的？他真拍啊，关键他妈真拍，我受不了了。看什么看？有什么好看的？看一下吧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不许打扰。都怪你匆匆，怪我。我偷偷看一眼，好，我现在好看我就不杀了，不好看我就杀。他能给你什么面子？他能给你什么面子？我也没面子了，姐。我的面子就是夜魔哥哥的鞋垫子。我已经求过他了。啊啊！就是因为这样，你现在就还 说鞋垫子了？你刚才怎么不说？我刚才你求他的时候你怎么不说啊？我求了呀，姐。我多听你话，我求了。没事，我。啊，他现在他这么侮辱我，让我拍那个给他道歉，我都自己不敢想象，我拍了就不看。我还没看，我接收一下，我接收一下，先不看。他肯定看，他老色批了，他会看。我先接收一下，我不看。不是，那他不能说话不算话，那他必须得让我赢。我们就赢就赢，就杀就杀，不管不管。哦哟，这么凶！别杀了，夜魔。干嘛呀？你干嘛、啊？哎呦，哎呦，你看我都已经做出这么大的牺牲了。你别撒娇了。那你为什么要拍呀、啊？你还真拍呀、啊？你受不了你了。你说我拍呢，我能不拍吗？我立马抬起屁股我就去了。要么这样，我今天正常打，我下次接你的单行吧，虽然说我不太想接你单了。聪聪，你求一下夜魔。怎么说？我求了呀，哥，夜魔求你了，别杀了。姐，男人说话算话，姐我看了，姐我先看了，下把给你多赢一点，可以吧？我看看。我去，你下不是打帮我打你？你还真看呀、啊？不要杀了。夜魔小狗，我都拍了，你现在不许杀了，你这局最多只能这是你，这是你的声音吗？是我的，怎么不是我的？这不是你声音吧？这是你吗？是我的，包是我的。真的假的？嗯。真的。不是、啊，他到底说啥了？跟电脑肯定是有点差距，游戏麦就是这样。那我不是想求求你吗？那肯定是我啊！真的假的？这是你？真的？谁骗人？是小狗？真的假的？嗯，行行。真的，包的。行，相信你了，推塔了。嗯，推塔了。你看也看了，你看也看了，哥，推塔了。快推了吧，快推了吧。不许杀了、啊，哥哥，快推了吧！你别这么求，擦个眼！你别杀了，别杀了，你推了吧！不是啊，你这这么听他话，不让推就不让推。别杀了，别杀了！不让杀就不让杀的，怎么回事啊，夜魔？我以为他不会拍的，但是男人说话得算数嘛，那这一把就推了嘛，这把就不杀了。
那没办法了，他真去拍了。不是燕魔，你敢听他话，我就威胁你了。这是真没有办法，你怎么这样、啊？如果我继续杀他，你又说主播说话不算数，我很难受。那我就直接了，我又。但是我没有想到他真会拍，懂不懂？我没说你玩不玩得起的事啊，你现在是当我面子搁这。自由选择，他自由选择。哎，我操！我他妈的，飞了。我，那听你们的，你们说杀还是不杀？咱打的是这种人头局呢，你就说自由选择呀，就说好了的，还当选？那你们是不是说了？说了所以职业道德是不是应该？那我继续杀的话，啊、你们别说主播说话不算数，行不行？那我继续杀。应该啊，我哥都杀了，我又杀了，我哥的还少呢。你看我又杀了，又杀了，不许杀，只能杀二十个了。怎么还规定上了呀？冷，怎么规定上了？那你没有背刺我吗？哎呀，你自己摸着你的良心说，杀是吧？没有背刺我吗？ 那我就是因为说了匆匆，他既然拍了，那下次帮他打。什么？我因为说了匆匆针对你啊？你跟他现在什么情况？你自己心里知道好吧？而且我都跟你说了，别叫他来，别叫他来，恶心我，恶心我，你真的是。主要是刚才答应了，说杀了不杀了。既然你们都你们不介意，那我就杀了，那我就杀了。对啊，你别血口喷人，就是因为你第二把的时候故意阴阳我，不是你阴阳我，我能把他叫过来吗？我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哎，是你说的，你说他好，怎么怎么样？我说他什么好了？我说他什么好了？我说的好，那不是应该的吗？夜之风筝。我第一天，我把你拉到这个群里面来的，对不对？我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才变成了 VSC。那你为什么变成 VSC？ 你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你才短短几天啊？不是，我不管，我不管你们俩有没有关系，我不在乎。现在你当着我的面给我发，给我陪玩发这个东西，我就不行，好吧？我跟你说，你不行，你气不行，八不行了，不可能。Yeah.我不同意，反正你不同意也不行。哎呀，现在还是我的陪玩呢，那怎么了？再杀吗？哎呦我操！对啊，他没少杀。不还是再杀吗？我跟你说，哎呦，你老说我，老说我，你自己好不到哪里去。我帮你打过的架，我帮你打的人头都多了去了，不是我，你能认识现在这个夜魔吗？你能认识匆匆吗？就算是匆匆和你关系断裂了，那也是因为我认识的，知道吗？你对，就是因为你认识的，我才会认识这个匆匆，好吗？是不是这么人生污点吗？哼，我不想听。那个，你说着把我当好姐妹。我能插个嘴吗？我能不能插个嘴？你说，就是这个对面这个姐姐，你刚才就是刚才我说你给我拍了，我就不杀了，对吧？嗯，没有想到你真给我拍了，但是我作为一个大男人，我说话算数。今天呢，我确实我没想到你会拍，但是呢，我现在接我这个老板单，我就肯定得好好打。但是我给你一个权利，就是你下次被人欺负了，或者说怎么样了，我可以随叫随到，可以吧？就是下次晚上你不管什么时候叫我，我就推掉当天的单子接你的单帮你打，好吧？可以吧？因为刚才我确实没想到你会拍，但是我现在我在接这个 IU 姐的单，我如果不杀的话，我对她有点不负责任了。所以说，我下次如果你被欺负了或者怎么样，你下次随时叫我，好吧？一样的，可以吧？真的？对。行吧。骗人是什么？骗人是小狗，好吧？骗人是小狗，不能骗我。肯定的。行，行。那我下次叫你的时候，你可一定要来，不然我就在俱乐部里面说你是我的小狗狗，行吧？这可以吧？大男人说话算数啊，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行，这样可以吧？那可以。因为刚才我确实没想到你会拍，懂吗？因为很多老板他不愿意的，懂吗？就 IU 姐，
就艾薇姐，刚才我确实没想到她会拍，但是我这边也好好给你打，可以吧？行，好，你这话说的我就放心。行行行，好吧，你好好打，必须好好打。聪聪，你快点啊！你我们在说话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在听你，他在看戏啊，在他在干什么？ 我在杀，他在被人杀，他在干什么？没事，两个，这两个女的都答应了。你在，可以的，我真的可以吗？那只能这样了。真的，夜魔，因为确实，幸亏你不是那种见色忘义的男朋友，你刚刚说话都要吓死我。因为确实我以为他不会拍的，好吗？姐，你放心吧，就我再怎么样，我也不可能，对吧？就是见色忘义、啊、职业道德这块咱们还是对嗯，聪聪我杀呀，聪聪你就只能竖着那耳朵跟他听听听，有什么好听的？不是姐，我再杀，我杀十七个。你杀十七个，把那个差距给我拉小一点。你知道今天晚上我输多少吗？不是了，夜魔，我这个人很贪财的，难得点你一次，真的少赢点都会要我的命哦。哎呀、能理解，能理解。毕竟嘛，哦，你来一口，还能杀？不、还能杀？不过刚才。刚才闪闪说给你发视频，他不，你不是说叫发跟我跟你一起道歉的吗？我也想看。啊，你也想看吗？对、啊，那可以。不是道歉，不是说了我吗？那姐，这个可以，因为这个我刚才答应，就是满足他一个要求了。那这个视频就属于我能看了，对吧？是的，是的。行。不行啊、那怎么又不行了呀？我要答你，答应。怎么又不行了？不答应你了，怎么不行？哎，我操！你看，哎，姐，他不让。姐，他不让给你看呢，怎么办？不是、你不是说道歉是道歉我跟夜魔吗？怎么我不能看，他能看？不是，那这么丢脸的事情，我怎么能让你看啊？不行。喂。不是你跟我道歉我还不能看啊？那我先说好啊，就是你，因为你只给我发了一个视频，我只能答应你一次啊，随叫随到，就晚上我推了当天的单子，然后接你的帮你打，行吧？就只有一次机会啊，你不能说每天你随叫随到呢，那肯定不行。你发誓只能自己看，不然你就小狗狗。我发誓我自己看。真的？我发誓我不给我老板看。啊？这你也答应他说？就是我发誓我不让，就是我发誓我不给我老板看，行不行？行，不是我真不能看吗？你也不会给别人看的，别人又不对，不会看的，别给老板看就行。你不能给你的同事们发，那些男陪啊什么都不行。喷他 Q 吗？喷他 Q。老板陪玩都不行。喷他 Q。俱乐部里面都不行。半天不翻。你放心，姐，我肯定不会给俱乐部的陪玩发的。我这个人还是职业素养的。你放心就好了。翻倍喽！翻倍喽！挡不过呀，姐，挡不过呀。差点以为你不认真玩呢。怎么会呢，姐？快点吧，聪聪！怎么会呢？我在努力拿，我刚才真抢。你刚刚拿五杀，我就放心。你知不知道，都是因为我，不然你早就被难爆了。真的，我这视频又不是给自己看兄弟们，也是给兄弟们黄刚看的，对不对？给大家要的，但没想到这老板确实他拍了，玩得起。那行，那答应他一天，帮他打一打呗，也可以的。对吧？我不是要去打姐，我怎么？那这咱们今天肯定好好打，对吧？主要一方面也想到大家看我直播，老板一人头，你们也得不到什么，对吧？那就要老板的照片呗，视频啥的，对吧？平时我们看的都照片，可能都是假图，
对吧？反正视频的话应该做不了假，给他们看看，对吧？不挺有意思的吗？跟拆盲盒似的，是不是？嗯。乱杀的，真是乱杀。哥，夜魔，夜魔，你就这点实力啊，聪聪？怎么了？你叫哥干什么？夜魔哥，要不我也给你拍吧，你好大点。哦，那我不要，我没这个口味哦。不要看你的。哎，他应该在草里吧？想什么呢？好像是，那你走了，应该没有隐身了。这个提莫，哎，交闪了。在这，出来了。我就说他可能在草里吧。哎，我给你拍，我也好看。你好看什么？你好看？我185体育生哥，我拍给你，你少杀点吧。你体育生关我屁事啊！啊！你是有病？没事，等一下视频咱大家一起看呗，兄弟们咱自己人呗，对吧？也是自己呗。我们现在领先23个哦，你就是我翻倍哦，姐妹。观众就是咱我的分身，对吧？你要说我是小丑，那你也是分身自己人。还有翻倍还没算呢，还有五杀呢。嗯，哎呦，真能杀呀！哥，我真拍给你，哦、别 K 了，行不？24个了哟。不是，伤害真高啊！25个，姐妹，26个，他跳过去一个 Q 杀了。什么？哎，这是杀的，又不是抢的，你会不会说？哎呀，他就那点技能，哎。哎呀，哎呦，放慢了，姐，进化放慢了，不过没关系。我知道，我看到他的。没事，问题不大。不是，我再认真，我很认真，姐，他伤害太高了，不你还想要300呢？是姐，那300不是开局就说好的吗？100，我跟你说，你还想300呢？你100，他不值，闪闪，我跟你说，他这个水平，他就根本不值这个价钱，你别理他。我怎么就是300吧？我投诉你！哎，你别他什么水平，你看得清楚。哎呀，我整不会了。我这水平，我这把杀这么多，姐，你别没必要投诉我。我主要是这夜魔，他英雄起有点深，我以为把他绝活办了他就不行了，但是绝活有点多。绝活多，那你就不能那个什么了吗？不能努努力了吗？你不知道我有多努力，你看出来我的努力，我用这拍那拍的，那你就不能努努力吗？为了我，为了自己，行不行啊？我看到了，姐，他伤害太高了，他一 Q 他又五杀了，五杀，帅，蜻蜓点水，蜻蜓点水，不跟你开玩笑，又三倍了，声音都要崩溃了，又三倍了。蜻蜓点水，我真的是不知道你在干什么，聪聪。我在努力打游戏啊，姐，他伤害太高了。你努力，你这个操作就跟那跟一坨一样，你知道吗？不是姐，他跳过去一个 Q。我现在感觉你们想的事情比我更周到一点，更全面一点。我们就是跳过来一个 Q 杀了，确实。点水。姐，我也不知道你要打他呀。你知道你现在是什么吗？你现在是蟑螂，臭虫。你们现在52个头喽，52个头。水沟里的臭蛤蟆，白粥里的老鼠屎。哎，你们兄弟们。你们现在还没看到视频，你们猜猜这老板的他什么类型的呗？是煤气罐类型的，还是那种瘦瘦的？你比不上别人的一个手指头了，现在都。哎。啊！又杀一个！我炸头了！又杀了！哎呦！罢了。双杀！你给他抢了！你干什么？我推，我
推不动呀。OK， 我能推，我能追几个。他这会儿，我伤害也挺高的，我能追。他在说什么？他在做什么梦呢？追，我跟你说，我追一个，就得我追一个，不就少输一个吗？姐，就他这样的还拿300，我跟你说，投诉他。你快追了之后就直接。他什么样的货色他自己不清楚。哎呀，问题不到了。我说投诉啊，你为啥要投诉我呀？你凭什么投诉我呀？恶心，看着你就恶心。因为我老板是跟他是姐妹啊，姐妹的建议他听不听是他的事，但我老板能说呀？有问题吗？就是。是不是？别投诉了，留点留日后留。哎呀，我要投诉你啊，聪聪！哎，别投诉我呀，姐，我追呀，我再追呀。来拿头了呀，姐，他不好 K 我。出来了，哎，这有个提莫，都差多少了？伤害真高啊！还想抢头，他还想。哎呀！三杀。嗯，有说法呀。有说法，有五杀，有五杀的说法，我给他留一下。我操！又翻倍了，三个五杀喽！又哪个五杀了？三个五杀。他伤害太高了，姐。啊、他伤害太高了，姐。我们现在59个，又不是这阿布一个 W 就被他死了，又拿了个五杀。36个。又拿了个五杀，3个5杀，108了。我真是4倍哦，3个5杀4倍啊！哦，不止啊，4倍了，哎呀，还给你少算了一倍，我刚刚都开心忘了。坏了，4倍了，那怎么办？坏了，怎么办？哎呦，我真是无语了。啊，你别急，姐，别急，我现在还别急呢，滚推、啊，还别急呢，你还在这别急推啊，推，姐，推，我现在就推，我复活了已经，我怎么能推他？我领先，我怎么推他？我去了，哎呀，哎，我又追杀了，你到时候帮我追得上吗？你就是我的小狗狗，追得上吗？肯定啊，我都说了，你下次哪一天需要我，给你一个随叫随到的一个权利。但是有个前提啊，你到时候打的老板不是对我，就是不是我这就是在俱乐部认识那种很好的老板啊。就比如说 IU 姐，就如果你下次如果你约 IU 姐找我打，那我肯定是打不了的，懂吗？我先说好，行，可以吧？可以，对，嗯，我再追了，但是我觉得我那些老板也不会对你就是恶语相向的，因为我接的老板都人都挺不错的，他们也不会对你怎么样。你只能把我赢回来就行。哦，这么快，我都没看见，他都没了。怪不得别人都说你呢。我、哦，老布斯，我感觉是碰到他一下就没了。我现在对你没什么要求了，就赶紧推掉，可以吗？三杀，马上推掉了，姐，马上推掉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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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推了。